作为一个合格的家长，暑假孩子想吃炸鸡翅，我是坚决不会给他们叫外卖的。我教你在家做，首先用鸡翅把刀切开，放葱姜、料酒、盐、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，有条件的用我的右手抓拌腌制10分钟，再打2个剖腹产的鸡蛋，吃起来才更香。准备炸鸡裹粉，这个粉才是酥脆的关键。将鸡翅均匀地裹上炸鸡裹粉，用手按压，再过一遍清水，这样重复2次才能抖出鳞片。6成油温下锅，开中小火慢炸。有些人会安静地看视频，但他会有点赞，这样的人最可爱了。炸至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炸鸡翅干净又卫生，孩子们吃的也放心。